寒天若到台湾开始吹东北季风，经过这中华分林的落水溪，就进入到大水期，溪底沙浪向大风吹起来，地区附近的乡镇呢，就要受到这风背影影响。自2018年开始，中央推动计划改善落水溪甲附近的环境，减少影响。现主时在地有风背沙的日子已经减少93%了。因为若透风，落水溪底沙拢互吹起来，淹甲满世界，互住伫附近的民众真困扰。这拢粉的嘛？哦，足高呢。这是坑几工尔？2工尔。分林甲中华之间的落水溪伫大水期，若透东北季风，也是风台来进前，风若透落水溪烟花亲像西螺、启东、宜伦啊，这寡乡镇拢会吹风背沙，互在地民众真困扰。落尾中央参地方合作，用要6年的时间，透过伫溪底建筑、周边做拿等等措施，改善风背沙，效果是真明显。经过了6年以来，河川扬尘的一个事件日已经从59天，那降到了4天。咱沙野这边哦，插播的时候哦，我风背沙，应该哦，用要咱攞大棚安尼，即马唔捌啦。2018年开始，行政院推动2期拢总6年的计划，投入20亿，透过落水溪周边种树啊、溪底水土保持工程、建筑、野水避免营业等等做法，改善落水溪底的沙引起的风背沙。做落来要做第3期的工程，不过需要征收私人农地，要先去参详。一些低滩地的这一些的原本是给民众去做。整个种植的会逐渐的收回。3期的计划里面，预计大概要的经费大概在8亿上下。收回地摊地对农民的生计影响相当大，所以我们会仔细的而且充分的跟农民来进行沟通。那我们原则上我们会先从你贴近临水区域，那看能不能请他们移到我们比较高的地方。水利署强调，管制上未强迫农民放弃种植，会多多沟通。环境部估计第3期方案会为2024年开始执行，唔但会改善落水溪的土木，减少风背沙，也会结合在地资源建立生态教育场所。记者郭文良随台北报道。